澳洲今晚我复刻了一桌港式茶点，凤爪、椒盐鱿鱼，还有杨枝甘露，孩子们吃嗨了。哇，跟斑点一样。为了做这一桌港式茶点，周末我特地带孩子去唐人街买食材。要5个啊？是的，5个。选5个不一样的啊，吃的这种啊？对呀。全是要这个啊？是的。Spring roll 啊？是的。可以多吃的。哪个请吗？哎，我买。你们2个买一样的，待会就说了。不，我是 cucumber。OK， 走。走啊！还有5个。Can you tell me what do you learn about China history? In Year 6, China, it was founded 2,700 years ago. And we learned about Chinese festival, like Moon Festival, Spring Festival, Autumn Festival. 从唐人街回来，外面又晒又热的，人还多，我女儿的小脸都有点泛红了。像她皮肤比较嫩，我一回家就赶紧给她擦护肤的。妹妹，过来啦！澳洲虽然现在是秋天，但气温说变就变，一晒就飙到30度。我女儿的皮肤特别娇嫩，晒红、干燥都特别明显。我最近给她用的是英式艾叶凝露，它是果冻质地，里面的绿色小颗粒是艾叶油精华，舒缓效果比普通面霜好，一抹就化水，冰冰凉凉的，晒后敷上特别舒服。涂上没一会，脸上就降温了。但澳洲夏天那会，我们出门必须要涂防晒，回来我们还会再擦一遍这个。像脖子、胳膊肘这些地方热红的也能涂。尝试做那个凤爪。贱。